失望是失望没有错，但我还是爱他。耶、yeah, ，台湾没什么好怕的，下蛊啊，那个是真的啊，各位。当初泰国私闯民宅风波，现在回到台湾的孙安佐，在昨天直播的时候相约网友今天早上8点见。他今天呢也是如期的赴约，但是精神状况看起来有一点差，面对问题有气无力。我爸的确是在背地里干了蛮多我觉得蛮剥削的事情，这样这是一个精神时光屋的感觉，所以我一直反复想要逃走，反复死了很多次的感觉。那在医院里面是有传出说是有被打的状况？没有，首先他把我绑在床上，给我施打一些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的药剂，能量转换的事情，从来都不知道我自己的国家可以让我 PTSD 又更恶化这样。好的，可以听到孙安佐稍早还是讲了不少资讯，包括去泰国的经历，他就称会闯入民宅，其实以为那是亲戚的家，还有他现在呢跟妈妈迪英也已经和解，但跟爸爸孙鹏呢就不多谈。不过提起事件，他就表示呢还是会觉得不太舒服，最后念了几句日文后撑伞离开现场。以上最新消息。你以为我喜欢这些炒作吗？我是经历过像地狱一样的地方然后再回来的，然后我觉得自从我回来台湾之后，我就感受到很多敌意。孙安佐出事后首度开直播，强调自己很清醒，在泰国私闯民宅有原因。我以为是我亲戚家，我有跟屋主道歉过，就这样。是啊，讲疫苗的问题就会被政府搞啊。不时扯政治，但办法是事实。他还原下蛊疑云，还称跟皇室的人有关系，还一度被关在奇妙房间里过非人生活。他更指控母亲迪英为保护他操控舆论，直言自己的原生家庭有问题。我妈跟我爸，我妈太爱我，所以很常做一件冲动的事情，想要怪罪在其他人头上。我爸我已经懒得跟他说话了，他太夸张了，我就失望了。我爸放符水是在没有经过我同意的情况下，请问这是对我好还是什么？这叫下毒。频频喊失望，而迪英方面点名孙鹏大姑，从日本回台后住进他们家，却把孙安佐当鬼一样，直呼要跟孙鹏离婚。孙安佐的事情，然后其实迪姐跟鹏哥就是比较烦一点，有点想要处理，但是家里面如果有小孩会比较吵嘛。对，那我妈也有跟迪姐跟鹏哥说，不然这样子，就是我还是先把孙子带走。如今泰国事件，孙鹏迪英婚姻再现危机，甚至还被当街捕捉起争执。孙安佐开完直播后说要享受周末，随后跟发出不自杀声明，表示以防万一他不会自杀。一家人谁过了头，各说各话。 TVBS 的新闻综合报道。艺人孙鹏的儿子孙安佐在泰国吸大麻，侵入民宅，还露出臀部在别人家晃来晃去，一连串脱序行为登上泰国新闻。2018年时，他在美国留学，就曾因持有手枪被当地警方逮捕，当时遣返后被士林地检署起诉，这回惹出吸毒风波，回台下场不一样。吸食大麻这个行为发生在国外，比如说泰国，那依照我国的刑法的规定，是不会成立犯罪。但这些都仅限于自己食用，当然还是有台湾刑法效力可及的范围，例如引诱别人吸食毒品，无论发生在国内外，台湾警方都可以侦办。不过法界人士说，光是如何佐证引诱就有难度。那因为这个要件呢，是一个内心主观意识形成的过程，在检调侦办此类案件的过程中，除非嫌犯自白，否则检察官他们要提出比较多的客观证据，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引诱这个要件在目前比较难有清楚明确定义的原因。刑事局透露，孙安佐案件没有跨国犯罪情形，泰国警方也没请求我方共同侦办。其实这件案件也点出，吸食大麻越来越年轻化，有些人甚至会在网络上大肆分享或是提倡，多少也影响到心智未成熟的未成年人。目前呢，在青少年可用的毒品呢，包括了大麻，然后安非他命或是喵喵，
那陆续呢来增加治疗的个案呢，有至少有两成。尽管在大麻合法的国家吸食不违法，但若擅自带回台湾，恐怕会涉及跨国运毒。在什么地方就该遵守当地法律，否则一出事就是国际案件。TVBS 新闻综合报道。自从我回家以后，我爸还会偷在我水里面放浮水一样，还想偷对我下毒一样。哎呀，我好辛苦。一个人在西门町闲晃，孙安佐最新一篇现实动态抱怨家里人开始对他使用民俗疗法，一连好几则贴文都在说自己没有中邪，甚至需要好好休息再出来面对。然后我爸跟我妈就是，对我太像小孩子的时候，他们就很担心我；啊，我太成熟的时候，他们就会被我吓到。开直播讲到家庭，孙安佐跟父母的矛盾似乎对他来说真的无解。讲出来有很多人不相信，他不太玩的，他不喝酒不抽烟啊，那也不跑夜店的啊。你跟我撒娇没有问题，但是呢，如果别人看到，别人会觉得你很怪。就是要宠儿子，让他自主发展。迪英这次普吉岛的事件，声称儿子是在泰国被下蛊，回国之后还有带他去乌来龙太公拜拜，结果后才安心。但其实早在去年的访问，迪英就曾经说过算命话题。结果一算命啊，一算啊，安佐就三条线，他的可能是真命天女。带着安佐跟当时的女友一起算命，可见对于儿子的未来也想好好掌握。而曾经跟孙鹏、孙安佐录过节目的大牙也发声，他的印象就是一个很热爱运动的孩子啊，能应该要找适合发泄他自己情绪的一些正当的运动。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恐怕只有他们一家人知道，因为孙鹏到目前都是没有多说，让迪英似乎对此感到失望，觉得孙家人对待孙安佐的态度感到不满，想要离婚。但是双方目前也在隔空论战，从儿子的事件开始，渐渐都让家庭感到心累。 TVBS 新闻林真、林文综合报道。OK， 我知道我以前做过很多鸟事情，但你们要想，说不定我做这些事情还有做过的事情都是为了体验这一切。我基本上帮你们体验过一切呢。面露疲态躺在床上，眼睛底下黑眼圈超深。虽然佐泰国出事后返台，5月24号首度开直播。你想想看，最好的人生我体验过了，最暗的环境我也体验过了。我就不用多说我在泰国遇到多少鸟事情，因为那太恐怖了，你们绝对没办法承受的。主动提及泰国的事，因为这次登上新闻版面，就是因为他四月份吸食大麻私闯普吉岛的民宅，被捕后上了地方新闻台，之后再被逮两次，总共三次。但是他的妈妈迪英就自曝自己知道儿子在泰国被关了两次，第一次他汇20,000多元过去，第二次孙安佐进到精神病院，他亲自前往泰国签了切结书才见到本人。但回忆说，当时孙安佐跟5个病患关在一起，被其他人攻击。5月9号，孙安佐终于顺利被带出来，迪英再付了20,000多元的医药费。不过现在呢，迪英就声称说，其实自己的儿子呢是在泰国被人家下蛊了，才做出如此的脱序行为。不过他本人呢，在昨天晚间的时候，其实是发了非常多的现实动态哦，贴文每张意义都不明，还附上吃药的副作用，写下荒谬两个字，更是有像是小丑、枪支，还有一些漫画场景，让人雾里看花。只不过现在孙安佐本人，包括他的父母迪英跟孙鹏都没有露面回应，这件事情还有待厘清。 TVBS 新闻林云哲、林云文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